每次约你都不来，你又不来，来了你又不嗨，大家开开心心出来玩，一起买螺蛳粉。我存在在你的存在，两个字而已，你都要接。这边还有一个柜子，我弄了非常久，我终于把它弄好。终于看来爱回不来，最后才把话说开，哭着求我留下来。还有一个小任务，鸡腿便当 OK 吗？哦，我可以啊。我可以永远笑着扮演你的配角，在你的背后自己煎熬，我没有非要一起到老。我以为你要接蔡明佑那一首。我可以陪你去看。哦，多买一罐饮料，要不要给你？给你我的手，像温柔野兽，我们一直就这样向前走。哎、欸，你要不要吃这枇杷膏啊？我觉得很好用哎、欸。我不需要，也不重要，也不需要明白。不要就不要啊！我自己吃。就让我这样到老。好羡慕会唱歌的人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把我自己的声音录起来，然后连我自己都听不懂我在唱什么。我在唱什么？什么都觉得，原来你是我的主打歌，听两次就火热。你程式都没关，傻，会不会用 iPhone 啊？什么？你说我傻？没有啦。你说我傻。